这元宵节了面就要到啊！伫南台湾的上界出名的，就是台南咸水的蜂仔炮。今年毋但这炮声的数量是平英过还阁较加一成，到时阵嘛有真侪外国的学生会来体验这愈棒愈旺的感觉。另外，这台南龙眼门天后宫今年呢是传200束的这个葱仔，要互大家做伙来体验头班仓过好红的风俗。 炮声内底，蜂仔炮已经插好势，红列做世界3大民俗庆典之一的咸水蜂炮，3月初2要登场。咸水街路这阵已经有那过年的气氛。那今年因为拄着年假，炮声数量比往年加一成，规模更较大，嘛结合多元文化活动。庙方今年嘛特别邀请侪国家的交换学生，做伙来体验蜂炮的文化，就希望大家透过愈早愈旺的象征来求平安顺遂。我们盐水人的 大家的盛事，年轻人越来越多在参与这个活动。国外的国家同学就要来体验参加体验营因为带国家的国旗来参与呢。元宵毋若放蜂仔炮尔，即阵讲趁这个机会，袂当来求姻缘，因为俗间讲咧头班仓会当嫁好翁，未结婚的这个查囡仔来袂当来遮摕葱仔回去。 台南龙眼门天后宫才有头班仓嫁好翁的风俗，今年庙方传200束的葱仔，要互独身的女性通伫元老头前祈愿。虽然现代真侪少年人对这句俗语无介熟悉，不过庙方嘛是照传统来保存文化。没有听过，第一次听到。第一次听到，会觉得有趣吗？蛮有趣的哦。会可以嫁好翁。 好啊。对，但是这有好的吉祥的意涵，恁家要试看卖安尼。可以。就是它的谐音自古以来拢有这个活动另外有一种是迄个跳菜鼓娶好某这嘛是取自它的谐音这是针对男生的方面啦。对咸水蜂仔炮到龙眼门的传统技法，台湾各地的元宵活动到时拢会闹热滚滚，无同的所在有各种的风俗，这嘛呈现出咱本土多元佮丰富的民俗文化，把看到文化一代传一代的生命力。记者从台南采访报道。